哎呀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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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臣我搭弓射箭，就将弓射出，箭留守之神技，佩服佩服佩服！原来程安伯不会射箭啊！你不是会武功吧？装什么装？在下没装，在下真的不会射箭啊！不会射箭，你拿弓做什么？哎，就别试了。拿弓。哼。搭箭。为何拿弓？还不是见不得你被人欺负。姐姐，怎么了？没事。哎呀，射中了！哎呀，真没想到你爷爷的神技让你姐给继承了。爹，哎呀，为父激动啊！饶某，谢君君相助。刚才是谁说，只要上把便10倍凤凰来着？二表哥，花花，花花，真是英姿飒爽，还不回去？看到你英姿勃发，不禁让朕想起当年在战场上浴血奋战的姑父班老将军。朕小时候学射箭也是他教的。如今朕身居高位，而班老将军，陛下，您别难过了。如今您文成武德，祖父一定会欣喜于您今日的成就的。班家后人若照顾不周，朕心难安。父皇不会是要给画画选一个夫君吧？不知承安伯觉得何人才能与郡君般配？微臣，不敢揣测陛下的圣意。敬亭侯之女，承班将军之勇，乃朕之伴女，当封郡主，封号福乐。谢皇上。又上官了，摆驾。